visions around you, bring tears to your eyes, and all that surround you are secrets and lies. I'll be your strength, I'll give you hope, keeping your faith. The one you should call was standing here all alone. And I will take you in my arms and hold you right where you belong, until the day my life is through. This I promise. Yes, I promise you.大家都还是我们的活动，其实都还是挺正常的，对吧？大家还是演出啊、排练啊什么的，其实都是挺好的。主要还是这个。现在呢，我们就开始快乐的凑美。然后呢，因为我呢是队长，所以我先来一个自己的舞蹈，好吧？见笑了。双臂
心房。诗人、舞蹈家，我们舞蹈队的丽丽的作品《芳菲四月天》。
春风又绿东岸，四月和风调色彩，一夜催千树，花朵争宠，人情未了，柳条缠住万种爱，行走在水中，惊艳了时光，风情承载春的诗意，带来了飘飞的喜悦，清风吹爽美人花韵，云雾挂山腰，细雨醉了青山，诗情隐浮云，芳菲四月天。
70岁进军，当我们跨过60岁，将要走向70的大门，即将按响又一个10年的门铃，猛然间发现时光并不像墙上的时钟那样斯文，仿佛大江流水奔腾而去，呼啸而去，似乎一夜之间就卷走了我们的多半个人生，远去了儿时的幼稚童真，远去了当年的业绩成功，只留下满头的风雪雨霜，只留下行囊里的酸甜苦辛。进军70岁用不着伤感和自卑，我们有足够的骄傲和自信，在忆苦思甜的激励中，我们经受过创业的饥饿与贫穷，在艰苦奋斗的日子里，我们见证了游子的阵痛与崛起，让一头银发在风雪中飘飞舞吧，它向全世界宣告着我们经历的蹉跎岁月。前面金秋正浓，晚霞正红，向70岁不80岁、90岁进军，在人生的又一次远行中，与同伴们来一场竞赛吧，看谁走得最远最远，看谁走得最稳最稳，与大家共享。谢谢。
Thank you.
阳波像花儿一样盛开，我的梦在你的山下醒来，怀中的琴弦哦弹奏着天籁，悄悄解开恍若千年的等待，轻轻的泉水把我的心儿灌溉，你的美让我的真情如海，人间最美最美是故乡啊，我的江山那山山水水把我的时光记载，把我的时光记载，一生最爱最爱是故乡啊，我的江山我用一生来眷恋你的模样，你的爱，你的模样，你的爱，你的模样，你的Tears your eyes.